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从11月开始，中国出现1989年天安门事件以来最大的抗议浪潮，北京、上海等一线大城，还有数十所大专院校都有群众聚集，对当局发出不满的声浪。主要的诉求是解除严格的防疫和封控措施，但也有不少人要求更广泛的言论自由和政治权利。由于很多群众高举白纸，这一波示威潮又被称作白纸运动，又或者是白纸革命。这一集就来看看为什么这一波示威潮跟中国以往的抗争行动通通都不一样。抗争爆发前10天内，官方如何回应？接下来又有什么样的可能发展？从北京、上海、广州到成都，这一波抗议浪潮席卷全中国至少17座城市。甚至有群众直接要求中国共产党和国家主席习近平下台。一开始导火线是11月24号在新疆乌鲁木齐发生的高楼大火，疑似因为严格的封控措施导致受灾户逃不出去，消防队也难以靠近现场救灾，最终酿成10死9伤的悲剧。而上海首先在26号出现民众聚集哀悼这一场火灾的场面，随后就扩大到全中国各地。疫情来袭这3年来，这种为了坚持清零却造成人命伤亡的事件，已经在中国反复上演，看不见尽头的风控，做不完的核酸检测，也不断的累积民怨。例如4月份上海封城，明明是一线大城被封在家的市民，却差点抢不到食物、必需品，而工作收入也成了问题。9月份贵州隔离巴士疑似为了连夜载走密切接触者，凌晨时分在高速公路边坡翻覆，造成死伤。10月底的河南郑州富士康厂区，大量员工担心疫情升温又要被封，于是爆发徒步返乡潮。而这一次各地民众为乌鲁木齐哀悼之际，终于一起发出了怒吼。面对民怨沸腾，各大城市街头很快出现警力维安，有单纯举着白纸没有呼喊口号的民众遭到盘查。你举这个白纸是什么意思？没有任何意义，没有任何意义，还是怎么样？没有任何意义。我举着白纸没有任何意义，我就是想举一下白纸。不过比较大规模的群聚行动呢，则遭到警方驱散。根据非营利媒体调查者的报道，警方开始在各大城市公共空间，例如上海抗议的热点乌鲁木齐中路，架起路障或封锁线，预防群众聚集。同时呢，也加强街头临检，盘查来往路人的随身物品、手机资料，甚至登记姓名。而活动现场也有人被扣留在警察局24小时，被要求写悔过书，承诺不再参加等等。其实抗争活动在中国并不少见，但这一次的白纸运动却跟数十年来各类抗争都不太一样。剑桥大学崇华教授赫斯特分析，1989六四事件以来，中国抗争活动可以粗略分成5种：劳工抗争、农村抗争、学生抗争、城市治理的抗争，以及系统性的政治抗争。其中前2种是最常发生的。90年代以来，在改革开放的浪潮之下，国营企业纷纷转向私有化，裁撤大量的人力，就引发劳工反私有化的抗议潮。那另外呢，在私有化之后，也有劳工要求改善工作环境和待遇的抗争事件。而农村抗争呢，则主要是抗议税费征收、土地征收，还有贪官污吏等等。其中最著名的可能是广东省乌坎村事件，为了抗议不公平的土地征收，村民跟地方政府爆发激烈冲突，酿成死伤和流血冲突。
相较之下，学运、都市治理抗争就比较少见，而像是08宪章这种公开要求改革的政治抗争，则是最罕见的。但不论是哪一种，几乎都集中在特定地点和特定族群，很少有不同地点、不同身份的人同时发起示威。而这次白纸运动却是在反对封控、反对清零的这个大框架之下，出现自发性的集体行动。它虽然包括了不满封控措施这样的治理议题，或像郑州这样的劳资纠纷，以及对校园管理的不满，但街上出现的群众却不只是学生或劳工，而是各种各类人都有，甚至有相当多女性冲上第一线。同时呢，诉求呢也从政策提升到政治改革层次，这些特性都是数十年来前所未有的。There's a trade-off. And the government needs to decide at one stage. When do we have enough vaccine coverage? When do we think, we can really protect the vulnerable and then allow the virus to circulate? In my mind, there's no other option. You have to allow this virus to circulate. 坚持紧领政策不止重创经济，也引发广大的民怨。北京当局并不是完全不清楚。赫瑟教授指出，当局第一时间并没有太过重手镇压，令人万味，显示呢领导阶层对如何回应可能还没有达成共识。而在此同时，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30号被路透社记者问到当局是否考虑结束清零政策，也非常罕见的沉默了几十秒钟，似乎一时之间不知如何回答。The widespread display of anger and frustration at the zero COVID policy in recent days across China. 近期中国国内出现了对清零政策的不满，你对此有何回应？尽管官方没有明确表态，但还是有蛛丝马迹可循。白纸运动爆发之后，负责维安工作的中共中央政法委员会28号召开全体会议，会中强调要打击扰乱社会秩序的违法行为，切实维护社会大局稳定。而社群媒体上，除了个别小区还是有民众抗议封控措施之外，大城市街头的群聚行为变少了。不过，面对全国性的抗争，甚至下台的呼声，习近平本人却始终没有任何表态，这又是怎么一回事呢？纽约时报报道，学者认为这是一种刻意的策略，正面回应任何言辞都可能会激化民众的反应，光是承认抗争的存在，就可能鼓舞抗争者继续示威。当局不希望制造示威能带来改变的印象，因此保持沉默。Eventually, it becomes very difficult to suppress the virus, and in the absence of, let's say, immunity in the population provided by prior infection and poor vaccination rates, this is a difficult situation. 问题的核心还是在于要如何从清零走向共存。如果太快松绑，似乎是打脸官方长期以来的坚持；但如果维持现状，又可能引发更多的反弹。其实，白纸运动爆发之前，11月11号。当局才宣布所谓20条防疫优化措施，似乎暗示要逐渐走向解封。然而颁布之后的10天内，中国确诊病例激增，结果呢，包括北京部分地区在内，很多地方又走回封控的老路，也凸显出地方官员进退两难。他对第一线地方执行这种封控政策的官员，也形成直接面对民意的压力啊，所以等于说，老百姓的不满跟第一线地方官员的不满合流在一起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对北京中央政府还有中国共产党的一次非常严厉的考验了。从抗争开始以来，可以看到，有许多城市有慢慢松绑的趋势。抗争导火线的乌鲁木齐，火灾过后2天就宣布将会逐渐解封，也被网友嘲讽，封控100天却一夜之间瞬间清零成功。而国务院副总理孙春兰30号更公开表示，随着 Omicron 病毒致病性的减弱、疫苗接种的普及、防控经验的积累，中国疫情防控面临新形势、新任务，而且要持续优化防疫政策。虽然没有明说，但似乎暗示防疫措施可能正在转变。但是关注中国的海外人权组织公民力量创办人杨建立分析，中央政府的说法似乎是把责任推给地方政府，地方政府不能够严格封控，但也不能
太快松绑，万一病例飙涨，恐怕又会被中央骂。种种形象看来呢，表面上或许抗争活动变少了，但只要如何走向共存的核心问题没有解决，恐怕民意依然会再度反弹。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上一集有观众留言问台湾有帮海地的总统遇刺案现在怎么样了？好像怎么都没什么消息。因为就真的卡关了。这一起刺杀案呢，发生在去年的7月，那到现在超过1年了嘛。那当初海地官方虽然很快抓了几10位嫌犯，但后来因为海地自己的政治局势非常的不稳定，政府连首都太子港都没有办法有效控制，还得跟帮派抢地盘，所以呢，整个调查进度完全卡住，那得靠美国帮忙。而美国FBI 还有司法部也逮捕起诉了3位嫌犯，但是呢，进度非常缓慢，到现在还没有开庭审理，案情呢也就尚未厘清。根据法国《世界报》的报道，他也说更深层的理由是，其实海地政府跟帮派本身的关系也暧昧不清啦。如果真的查清楚了，可能对谁都没有好处。《世界报》引述几位知情人士的说法，表示海地检方呢也在幕后被施压，也难怪真相到现在是石沉大海。现在可能只能看看美国调查有没有更多进度了。总之呢，如果希望听听我们的想法，请在留言加上汉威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复哦。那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每个月呢，1杯咖啡的钱就可以赞助我们做出更多的好内容，希望大家考虑一下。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还不错，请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这有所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喽。